我的老妈妈，亲爱的妈妈，你用一生的时光将儿女抚养大，从未说过一句抱怨。嗯，炸！哎呦我的妈！爸，你干嘛呢？加油呢！加什么油啊？倒油！加什么油啊？倒油！啊！哎呦呦，儿媳妇砸了！儿媳妇，儿媳妇，儿媳妇！谁呀、啊？这么没素质！哎，大姐，这搭不着火了，接个线，搭个火吧。没有。嗯？嗯？我。缘分让我认识了你，从此我就爱上你，朝朝暮暮想的全是你，时刻把你记在我心里，只想听到你的声音，是令我那么的着迷，放下所有却放不下你，因为你就快点打呀！我也害怕呀！完蛋完蛋，打！哎呀！哎呀哎呦我的妈！嗯，美女，光棍村怎么走啊？前面直走。哦。大兄弟，这是你的手机吗？不是不是。很道的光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黑暗的再没有心的沙漠，再没有爱的荒原，似深夜晚而却不幸福之花处处开遍。啊，一天你离我远去，那将是我最大的悲剧。没有了你，山和太阳星星都多余。啊，山里起来人不起来，天地间回荡着中国节拍，我们的笑脸，风景的色彩，中国有一个新时代。山里起来人不起来，面朝大海，中国春暖花开，一个梦用五千年文明的承载，美丽中国世世代代。
哥，老聂，我真的服了。哎呦你！娘娘！虽然有一天你离我远去，那将是我最大的悲剧。没有了你，山和太阳星星都多余。我愿为你变成鹅，变成蝶，变成飞鸟。哎呦我的妈！帅哥，帅哥，厕所在哪？前面那些。有纸巾吗？没有。有打麻将的吗？三缺一，三缺一。美女，插个队！去你的臭钱！哎，插个队！哎呦我的妈！七大洲都什么洲？答，我知道。宝粥、大米粥、小米粥、皮蛋瘦肉粥，哎，就知道吃啊！八大洋什么洋？喜羊羊、美羊羊、懒羊羊、沸羊。哎，你把公鸡干啥？你鞋都丢了。嗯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喂，老公，我参加完酒回家啊！啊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，老公，有人敲我包，我肚子好痛啊！老婆，你在这儿，你给我发个位置，我马上过去。把包给我！站住！站住！再不给我的报警了！哼！
嗯。